迎收看《电玩宅速配》，我是主持人宝儿。全新的狩猎季节又要开始喽，各位猎人们 ，Are you ready？ 全新的《魔物猎人 Double Cross》究竟会有什么样新的元素呢？赶快跟着《电玩宅速配》特派小组到记者会现场，听听制作人怎么说。魔物猎人 Double X 即将在3月18日发售。为了让台湾的广大玩家了解本次增加了哪些好玩的新要素，系列的总制作人过本良三先生和本作的制作人小岛胜太郎先生亲自飞到台湾为大家解说。本作新增了许多超强魔物，也让9年前初次登场的超巨大魔物老山龙回归战场。想必系列老玩家肯定怀念不已，也增设了空中据点、龙式船和全新的狩猎 style。灰猎人的战技增添了更多的变化，制作人更在现场为大家实际示范讨伐老山龙的任务。魔物猎人 Double X 可以继承前作的记录档，现在更已经开放下载试玩版，各位猎人们快拿起武器再次打猎去吧。